今天基本上可以说是同步开箱了，好不好？没想到这次这个东西可以这么的快，虽然有半可能是会偷跑，但没关系，就是我们年末真的最后一款，好不好？我以为在卡梅利亚是看不到，以往我们的战队系列啊，或是乌特曼系列啊，基本上在完结时都会推出完结纪念版嘛。然后呢，卡梅利亚的话，基本上都是属于疯狂推新品或是推 PV 限定的，很少会把一个东西进行重置。但是呢，官方知道谁比较赚钱之后呢，没想到这个东西再多加一些新的东西之后呢，就给你再重置出一款了。因此呢，也可以看出来 Geats 本身实力有多么夸张。就像这一次的 Gacha 头腰带，本身 Geats 没有使用那种腰带之外，那好像都快变 Geats 腰带了。因此呢，我们今天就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个所谓的有点偏向于完结纪念版性质的一个雷射升华器啊。但我还是说，因为今天时间有限，然后呢，我今天是刚拿到，真的是有一点点晚，好不好？我本来以为可以在更早点拿，就拖到一下，但没关系。外盒部分我们明天再看。我们今天最主要是要讲一下这里面的这2张 Premier 黑卡。如果假设本身你对于这次代版有什么比较疑问的地方的话，应该只有这个疑问啊，就是说买这一盒会不会附赠黑卡特点呢？这个毕竟非常重要。在日本的话是前3天订购可以获得这样黑卡，在台版的话是直接包含在这一包里面，你们购买时应该就是直接放在里面了，好不好？跟大家说明一下啊。如果假设真的没有的话，你可能就稍微询问一下店家，所以呢就不用担心了啦。基本上这2张卡在台版的部分是直接给你附赠的，我觉得非常棒。毕竟这个对我来说其实没有那么吸引力啊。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他们这次有附这个 Premier 的一个国王皇后卡，因此呢这个不买也是蛮没道理。有新规内容、新购玩法总是要购买一下。所以呢，我们今天的话大概只会讲这样的卡片，其余的游玩内容的话，我们就等到1月1号时，我们再帮大家做一些补充。毕竟他们这一次有搭了一些台词啊，还有一些新增的玩法之类的。虽然说快速开箱归快速开箱，但是今天还是可以稍微看一下本体的部分。这个话就是我们这一次完结纪念版的一个雷射枪，好不好？其实我刚才一开想说，我觉得蛮亮眼的，但是我后来想说不太对。这个话是我们当初 DX 的版本啊，大家仔细看哦。我们这样扫一次给大家看啊，有点脏的话就比较抱歉一点吧，毕竟它有点卡灰尘啊。这个是完结纪念版，不能说很像啊，只能说好像一样。这次的这个涂装差异点真的是感觉比较少啦，我觉得这样看起来真的是差异点真的没有差很大。如果假设你是抱着本体会有大幅度的跃进的话，你可能会有点失望。老实讲，就是没有特别的去做重涂装或是 CSN 化涂装，我觉得这个有一点点不应该。但是考量到它的价格，这样又有6张卡，好啦，可以说得过去啊，就算是有一种整合包的概念啊。所以呢，总归来讲，在本体的区别程度，我觉得是真的没有到太大吧，就是不会让你肉眼一看到觉得说哇哪里不一样这样，真是感觉有点像是大家来找茬。我刚才有很认真在对比一下，基本上他们这次应该就只有新增2个点，应该好吧？如果有的话，可以帮我们补充一下。扳机的这个部分变成银色涂装，从原本的透明色变银色，前端枪口这边变成金属色，应该就只这2处啦，其余应该真的就是一样。找它找了非常久，大概就找到这2个地方。本体部分的话就没有什么好说的，好不好？毕竟之前都开箱过，所以呢这一包的主要侧重点的话，就一定是在这2张 Premier 的一个黑卡上面啊。来各位，这一张的话就是我们 Premier KK 啦，哇，不错。因为呢到中后段的时候呢，他们为了想要获得更高权限，并且支援官方，因此呢他们获得全新的黑卡，也是展现出他们不俗的实力啊。虽然在剧中里面好像感觉这个通行的权限好像也没多厉害一点点。然后他们这次黑卡的设计啊，跟往常卡不太一样，往常卡基本上都是属于透明一张的。来各位，这个是往常的 KK 啦，基本上可以看到它本身就是青蛙的绿色代表色。但是呢到了我们的 Premier 卡之后呢，有没有整个就是完全怪人化的一个设计？买这个完全就是为了这张 Premier 卡。转过来之后呢，一样是有Tycoon 的一个 logo， 好不好？但是它要换成白底啊，为了让它颜色比较凸显一点。第2张的话是我们的 Premier Barrel Bar，Premier Barrel Bar 的话就像是属于一个侧脸的一个设计啊。我们 K 卡是正脸，然后呢这个话是侧脸这样子啊，非常之邪恶，而且生物感也是很重的，好不好？就直接把那个怪人的脸直接印在它的图像上面啊。一样卡面的话是以黑色作为基底，背面部分的话一样有我们的 Buffa 的一个 logo 啊。但是巴法这个 logo 我本来也会更新，就更新成就是脚断掉一个斜木图形态那一种啊，结果它还是使用正规的啦，这个算是小遗憾一点。我本来也会再做一些小小区别一下，但整体新规则还是非常之大的。我要先说，虽然这有点破梗，但是我想要偷偷的比较一下，就是说它这边这个代码基本上跟这个的代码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到时候它这个是完全有更新过代码，刷出来音效是完全不一样的。可是这张卡应该是没有办法联动 DX 啊。然后呢，再就说我们先将我们的这个完结纪念版开机一下。我觉得有点小小的爆音，就是在后面的尾音有一点小爆，但是它的音效确实比之前大声大非常之多啊，还蛮赞的。感觉有点抖，不知道为什么。再来就是说，因为以为它是 PDX 嘛，我们先把它简称为 PDX 啊。它这边开机时还有一个台词模式啊，蛮特殊的，就是你压着这个键开机。它的开机变得更加的立体啊，而且还有一种从侧边要抽出来这把枪的一个感觉。这个基础的讲完之后呢，我知道它有台词模式啊，但是毕竟黑卡本身就包含台词，好不好？所以它这个基础台词模式，我打算等到明天包含基础卡片的时候，再一并帮大家做个讲解。黑卡有台词今天会讲啊，所以呢，我们现在直接先来进行一个黑卡的一个黑讯，然后呢稍微试玩一下，再跟大家讲它的台词部分，好不好？
来各位，这样子我们就变身完毕，好不好？还是不错，好不好？不知道怎么给我感觉，有可能是剧中他们都是合在一起变身，因为他们剧中都是如影随形嘛，就是两个人同时变身，或者是前后变身。但基因好像跟剧中感觉有一点点差距，一点点。但是毕竟官方都这样定的嘛，所以呢，这应该就是官方把他们区别开来的一个比较细节的一个变身音效。能仔细听到，我个人觉得还是非常之不错，好不好？哇，买这个玩具就是为了这样黑卡，老实讲，毕竟它这是完全新规的内容啊。然后呢，为了更想听到这个音效，所以呢，我们是要解除，边再听一次，有没有？这样解除音效啊。有没有？真的听得非常带感啊！哇，赞！好，这时候可以。这样就变成我们的 Premier Cake 啦，这些形态好不好？哇，好帅哦！毕竟它是 PDX 嘛，所以它这边有一个特殊的玩法，就是你长压这个，就有这个形态的一个专属攻击音效啊。舌头攻击的一个特殊音效，好不好？很赞！这样就可以应付说，就是每一张卡片他们变身完不一定都是人形状态，比如把它大机器人 ，K 卡青蛙，然后 Q 是狮子，就他们不可能每个人都像我们的 Jin 就是使用枪镜的设计嘛，所以这边有做个补齐，我觉得是非常应该的，好不好？再来就是说它还有必杀技跟台词模式，我们先玩一下必杀技，再玩台词模式。必杀技的话跟往常玩法一样，就是推在这边就可以了。有没有新规的？不错。因为有些人他变成特殊战士怪人化一点嘛，所以他音效比较急促啊。OK， 这个话是第一个。然后呢，它还有第二个音效。这个好像是用之前的 Finish Mode 的音效去做 Remix 的急促版啊。有点小尴尬的点是，它的音效是用反的啊。我觉得它应该是搞反了，我自己觉得。就说这个音效应该是用在 Finish 才对，不应该用在 Crash 才对啊。应该感觉两个是搞反的，毕竟 Finish 是一个比较重点的一个必杀技嘛。我觉得应该是万代他们放错，好吧？我觉得这应该是大失误啊，老实讲。好吧，这个好像也不是第一次了，只是我们都没有特别提出来讲而已。这次是属于 PDX 嘛，算是比较新的一个系列，我觉得有点奇怪，一点点，好吧。但是这边的话，只是我个人提出一个疑问而已。考虑到这一次的价格跟它的附赠的卡片，还有它的新规音效，还真的可以接受，并不是说啊变成3-4千，然后还给我出错这样子。所以呢，总归讲还可以算容忍范围，至少两个音效都是蛮新贵的，好不好？蛮赞的。我们把这个必杀技玩完之后呢，它还有一个台词模式的部分啊，连推3次都可以了。K 啦，非常邪恶的笑啊。他还在惦记我们的 Sakurai K。为什么我没有继续推下去？因为呢，他台词真的就只有说这3句，我真的觉得有一点点少。基本上他就是将 Premier KK 啦之后的一些变得更加疯癫的情况下的台词收一个开头，再收一个惦记我们的景和，再收一个结尾这样子。总归呢有一点点仓促啦，但是考虑到它是 PDX， 然后价格又没有提升的情况下，还是可以接受，因此呢，这个话算是我们 Premier KK 啦一个全部内容啊。然后呢，再来换我们的。不得不说，我在重听一下剧中音效，因为我觉得他们是混组嘛，那时候刚播放的时候呢，所以我就误以为他们的音效应该都是一样的。结果呢，区别开了之后呢，再加上我们刚才有看到我们的 KK 啦，哇，他的音效好马猴烧酒啊，怎么那么魔法少女啊，怎么那么可爱啊，很赞。说实在，你把它做成一个比较可爱、比较邪气一点皮套，我个人觉得都可以接受，不一定要怪人化。
但是它那边断的有点割裂感，可是转换之后呢还不错啊。哦哟，还是有这个大型机械的音效在里面，整体那变成 bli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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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音效，好闪哦！我觉得蛮可的，蛮可的，我个人蛮喜欢的。所以整体它的音效新规程度还是非常非常之赞，好不好？对于这样的音效，我更是大大的赞赏。然后呢，我还知道我们的 Belva 本身其实蛮常使用这个枪近战的，应该说这个枪就是它主要使用的武器啊。所以基础设计也有，但是呢，唐压之后就没有特殊攻击音效啊，这个稍显可惜一点点，但没关系。然后再就是必杀技的部分。这边音效也是反过来的，然后带金部分是一样，毕竟他们两个是同一个体系的。这边是完全一样的。它的音效也是一样反过来的，所以这两个音效是没有改的。但是新规的也是不错啦，至少他们黑卡的音效啊、待机音啊都有做完新规。再说它一样有台词模式啊，一样连推3下。果然 Belva 就是要这样，有点沾沾自喜、运筹帷幄的感觉啊。疯狗般的发言啊，就是见不得别人的好，他的快乐都是建在别人痛苦之上。然后呢，太公也就收这样的台词，好吧，就当成额外内容啦，就真的是比较少一点点。我本来想说啊，会一长串台词，但是考虑到它的价格，所以呢，这个话算是我们 Premier Belva 的一个完整的内容啊。好，各位，以上就是我们这次 Premier 系列黑卡的一个完整开箱。总归来讲，如果你们把这个当成 CSM 或是更加进阶的类别的话，你会可能会觉得不太 OK。但是考量到它本身价格跟 DX 版真的没有差多少，好不好？真的只差100-200块，而且这100-200块，甚至你可以使用之前那个腰带套组，因为之前腰带套组有包含另外2张卡嘛，然后呢，加上这次有2张黑卡。总归来讲，你把这些价格零零总总加起来，其实价格已经跟 DX 买一整套价格是完全一模一样吧，甚至还省一点，因为毕竟你没有买腰带。这个东西我觉得超值回票价。我觉得它好像也不能当成完全经典版，就直接把它当成看成再版的一种概念啊。可能有某些地区，可能这个东西卖的异常之贵，所以他们这次又再发售一次，让大家有再一次机会可以入手。考量到这样子的话，它整体的游玩内容啊，还有它的性质啊，是非常非常之 OK， 好不好？还蛮赞的，还蛮赞的。因此呢，如果假设你个人还没有购买我们的雷射枪的话，其实可以考虑直接购买这一把。而且这样让我想到一件事情，你知道黑 Geats 一个就可以买这个一整套嘛？所以呢，怎么想都觉得这个比较划算。但是黑 Geats 本身还是有人气问题啊。然后呢，后续的测试内容我们会帮大家做个补，这个稍微等我一下，好吗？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期影片，如果喜欢请帮那边小姐拜拜。